阿姬，你不出来欢迎我啊？嗨，阿姐，不欢迎我啊？什么意思啊？就坐在这里，阿姐你越来越矮。肥不伦，阿姐你现在我们看看怎么变样了？哎，跟儿子这么好啊，感情啊？哎，你还把脚放到你妈妈脚上啊？哎，你对儿子好好哦。哦，这么大了还得你这样啊？你们两个不像是母子，像是姐弟，你们两个像姐弟。哎，姐不会，姐懒懒的，就在这里坐着看我。嗨，这两条辣鸭狗。他敷衍。哎呦，你会啦，你还整你妈妈的脚，是不是？肥姐姐，不是我，你是矮姐姐。矮姐，认识我吗？矮姐的小孩，烦，你们那么喜欢矮妈妈，看来是个好妈妈。嘿，你要咬你妈妈的嘴巴？你要搞笑啊？你，我见你很圆嘞，圆圆的，你那个脸好有特色。现在你还懂拖家带口来排队这里了，好搞笑！哎，又得一点吃。之前只有他自己一个在这里看，现在。现在那条狗也一样的，辣粉的来着。三个一起。而且但是只有你一个，现在带两个小的。哎，没了。没了，今天没得吃是不是？搞笑了，还是曾经的老位置哦。哎，阿姐，你走了，等一下你的小孩要走了。